各位好朋友，大家好！今天 Eric 带大家来一个非常神奇的地方，这里是什么呢？你看，我们现在呢开车缓缓的绕着外围，并且摄影给大家看，远看就像是一座茂密的小森林，走近一看，你才知道原来只有一棵树。那这壮观的老树盘根交错的奇景，一树成林的壮阔景观，就藏身在台南市的安南区的公学路4段。看起来颇有岁月痕迹的神荣园区，曾经是民国60年代风靡台南的超夯的景点。让我们等一下一起走进这座神秘的12殿神荣园，看看这占地约3000坪的壮观奇景吧。那这12殿神荣公园位于安南区的殿东里，由于早期12殿是海捕新生地的沙质土地，相传在道光年间，也就是1821年到1850年，在地居民常年饱受水灾之苦，为了祈求消灾，种下了这一株榕树苗，为了象征镇压水灾的意思。自此开始，榕树年年增长，100年来由小树苗扩展成了占地约3000坪。好，有没有发现看见了神跟马的一个雕像？还有这里有看板写着榕树，没错，现在我们来到了它的大门口，因为前面好像有稍微整修，有盖帆布，不过没有关系，我们一样要进去探险进去领受我们这个非常神奇奇妙的一个算是古迹吧。而且你看这里都是树这里有通道让你通往森林秘境的一个感觉，里面的芬多精也是非常的丰富，让你整个心旷神怡，仿佛徜徉置身在一片树海之中。而且这只是一棵榕树，这样子经过将近不止100年，超过100年的一个成长一直发展，变成现在占地3000坪的一棵大榕树，延伸出来这么多的一些气根，盘根错节，整个交错，甚至呢有时候我们要通过还要弯腰低头，以免撞到树叶树枝，所以呢整个宛如在森林秘境一样的探险的非常的奇妙的一个感觉。现在 Eric 慢慢的杀出重围，因为这里有一片空地，总算只有这一片，暂时没有那么多的树叶，所以呢我就站在这空地呢环绕四方摄影给大家看一下这进入眼帘的都是绿色的跟咖啡色的。远处好像有一个是红色的建筑物，没有关系，等一下我们再慢慢的往前去探险。不过现在我们先享受这芬多精呀，抬头一看，真是蔚蓝的天空映辉着我们的绿叶，非常的心旷神怡。现在我们来到了俗称的武圣庙，武圣庙就是在这边，这里供奉的是不是关老爷呀？ OK， 你看一下我们这周遭的情景对不对？旁边还有金炉，对不对？这里有公告这公告应该很久了 OK 所以呢这真的是一个古迹呀，我今天来这边真的是收获不少。然后我们现在要慢慢的走出去，也是盘根错节的气根的树叶
还有他的胡须垂落下来，有没有发现我们现在慢慢的要走出来了？再往回照一下我们刚才进入的部分。好，这里就是帆布要整修的部分。大家有空可以多来我们的台南的12店神农园来走走。